巧版系列节目，一百个实用的育儿妙招来了。关注宝爸宝妈的育儿困惑，聚焦最新最热的育儿话题，用轻松的方式传递科学育儿理念，用实用的方法提供家庭育儿妙招。成长各阶段需补充什么营养？如何呵护宝贝的身心健康？宝贝适合什么样的亲子游戏？怎么发掘培养宝贝的兴趣爱好？家长现身说法，专家现场支招，360度解决育儿难题，为宝宝的健康成长保驾护航。七巧板，100个实用的育儿妙招，宝爸宝妈们千万不要错过哦。小妙招之营养篇，大家好，我是玩笑，今年我2岁8个月啦。笑笑是一个比较爱吃甜食的小朋友，把南瓜加入糯米粉做一道南瓜糯米糍，既满足了孩子的爱好，又摄入了蔬菜的营养。大家好，我是王笑的妈妈。大家好，我是王笑的爸爸。跟着我们一起去超市吧。首先挑一块新鲜的老南瓜，然后依次备好今天我们需要的3种食材。将南瓜切成小块，便于上锅蒸软。接着把红枣对半切开，取出枣核。这时把切好的南瓜放入蒸锅蒸至软烂，再把蒸软的南瓜捣成南瓜泥，加入适量的糯米粉，开始搅拌揉搓吧。再把揉好的面团分成小份，把面团搓成一个个小小的圆球，最后放上红枣作为点缀。就这样，红枣糯米糍就完成啦。再放到锅里蒸上10分钟，一盘香甜的红枣南瓜糯米糍就做好啦。这是一道平常的点心，没有昂贵的食材，没有精湛的烹饪，但里面有如南瓜般甜蜜的生活，如糯米般黏黏的亲情，成长在妈妈的每一道菜谱里。我的营养小妙招，大家好，我叫谢晶晶，你们也可以叫我君君。我今年5岁了，我在君玉幼儿园读大班，我喜欢唱歌跳舞画画。糖水是广东美食不可或缺的部分，可吃太甜的又对小朋友的健康发育不好，所以呢，我们就自己来做糖水，既能选择喜欢的食材，又能控制糖分。今天我要和君君一起做一款经典的广式糖水——杨枝甘露。妈妈，我来洗西米。西米是不用洗的，洗了就会融化了。知道了，妈妈。西米呢，是我们做糖水经常要用到的食材。煮熟之后呢，是 Q 弹有劲，吃起来口感特别好。我们来做一个芒果花吧。芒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A 和 C， 还有膳食纤维，有助于消化，而且可以不用另外再放糖。我们现在呢，把这个蛋奶倒进去，打一个芒果泥。柚子甜中带点酸，清新的口感让糖水不会腻口。
把椰浆、芒果泥分别加到西米中，再放上芒果肉丁和柚子，一碗营养美味又好看的杨枝甘露就做好了。完成了，完成啦！小朋友天生爱吃甜食，利用食物的原味来制作营养美味的甜品，小朋友吃得开心，家长也放心，这就是我们的营养小妙招。希望每个小朋友都能在美食中健康快乐成长。孩子挑食偏食怎么办？那所以我们这时候家长呢是要采取一些这个小窍门啊，比如说我给他孩子呢其实是限定了他喜欢吃的这些食物的这个量啊，这样才能使他啊，比如说不太喜欢的或者是其他食物的这个量呢能够有所摄入啊，不是说喜欢吃什么就使劲吃什么哈。所以对于我们家长来说，我们既要有这个技巧啊，同时呢我们也建议家长呢是不要去强迫孩子来吃他还没有太接受的食物。那我们通常建议呢，大家就是家长决定吃什么，然后孩子呢来决定吃多少。这位就是我家的小宝贝，他叫企鹅。大家好，我是企鹅，今天我四岁了。今天我们将分享一些让挑食的小朋友爱上健康食物的小妙招。首先，让我们来和宝宝开启一场美食的冒险之旅吧。挑选一些富含维生素和纤维的营养健康食材，和宝宝一起创造出色彩斑斓、好玩有趣的小小料理。企鹅，这是什么呀？西兰花 broccoli。 爱吃彩椒吗？爱吃。彩椒有什么营养呀？维生素 C。 我们可以一起动手制作有趣的食物图案，让孩子们参与其中，不仅能培养他们对食材的兴趣，还能增进亲子间的感情。它是有一朵小花。这是什么花呀？橙花。你看这个像一个笑脸吗？一边制作美食，一边相互倾诉心声，美味在这里不仅是食物，还是陪伴。让孩子亲自参与烹饪过程，不仅培养了他们的独立性，亲手制作出美食的成就感，还会让他们更爱上食物。成为小小的厨师，创造属于自己的美味，是不是很有趣啊？我觉得我自己做的披萨超级好吃。除此之外，我们还可以通过色彩丰富的餐具来增加食欲，用色彩丰富的餐具摆上好看的食物，吃饭也可以变成一场美丽的盛宴。还有，了解食物的营养成分也是很重要的哦。维生素、蛋白质等营养素都有助于孩子的生长发育，小小的知识会让小朋友更懂得珍惜每一口食物。互动、色彩、知识和创新是让幼儿爱上健康食物的关键。希望这些小妙招对你有所帮助，让我们一起来呼唤健康的成长吧。吃得开心，玩得开心，每一天都是快乐的冒险。
我家小朋友吃饭这一点是很困扰的，对于食物是比较挑剔的小朋友，对于吃肉是特别拒绝。我们也做过很多尝试，但是其中对梅菜扣肉特别感兴趣。我们出发去买肉喽。那我们就来做一道重庆特色家常菜，我们叫它为烧白。首先选用的是涪陵本地黑猪肉，其次梅菜是灿然外婆自己制作。丰富孩子对食物的认知，让孩子懂得美食是一件辛苦的事情，但当自己做的时候才能体会这种辛苦，从而感受到他人的付出宝贵。我是张厚杰，今年3岁了，我喜欢踢脚尖和虎剑。张浩杰一直特别喜欢航天，平常就喜欢抱着航天的书看。我当上了航天员叔叔，你在神舟飞船上，你想吃什么？饺子。在空里想吃什么？饺子。今天就带他包韭菜鸡蛋虾仁的饺子。韭菜里面除了各种维生素外，还含有纤维素，对小朋友的肠道非常好。再加上鸡蛋和虾仁里面丰富的蛋白质，对小朋友的成长有非常大的帮助。你想吃什么馅的饺子呀？导弹车饺子。导弹车饺子呀？导弹车饺子你能咬得动吗？能够。张浩杰说想吃导弹车饺子，我们就用菠菜汁和面做了一个绿色的饺子。小朋友经常会有很多的奇思妙想，我们在日常生活里也要守护他们的奇思妙想。我要去太空是火星。啊，看不到。我们平时工作虽然很忙，但是我们都会每周抽出一天陪伴孩子，像今天一样，看看书，逛逛超市，一起做一顿饭。这样既丰富了我们的亲子时光，也锻炼了孩子的动手能力，让他从小参与到家务中来，累积生活常识，培养自己的能力。七巧板育儿小贴士，给不断成长的父母。母乳喂养，新手宝妈需要知道的几个硬核知识。宝宝咕咕坠地，和爸爸妈妈初次见面了。伴随着新生命降临的喜悦到来的，还有新手爸妈们的手足无措。带娃是个技术活，第一紧要的事就是给宝宝吃什么，怎么吃。母乳是妈妈送给出生宝宝最好的礼物，关于母乳喂养的硬核知识，每位新手宝妈都需要知道哦。 No.1 宝宝6个月内坚持纯母乳喂养。 No.2 婴儿配方奶不能和母乳相媲美，只能作为妈妈奶水不足时的补充，不要直接食用普通液态奶、普通奶粉或者蛋白粉、豆奶粉喂养6月龄的宝宝。 No.3宝宝出生后1小时内开奶，尽早开始母乳喂养，能让宝宝得到富含保护因子的初乳。 No.4 按需喂养，宝宝饿了就喂，出生初期保证每天8到12次的母乳喂养即可。 No.5 纯母乳喂养的宝宝不需要补钙，出生15天后需要每日补充维生素 D 10微克，同时还要注意补充维生素 K。
我家的小宝贝是一个从小就比较挑食的孩子，他不爱吃蔬菜，也不爱吃肉，平时吃饭也特别让人头疼。今天我要用他喜欢的颜色来制作一道美食，名字叫双色蔬菜水饺。食材准备：红心火龙果、菠菜、猪肉、玉米、面粉。制作美食前，先把小手洗干净。第一步，我们先将火龙果切块，然后把火龙果的皮去掉，放进盘中。再把去掉皮的火龙果榨成果汁。最后把面粉倒入盆中，再将榨好的火龙果汁倒入面粉，用勺子将面粉和火龙果汁搅拌均匀，把搅拌好的面粉揉成面团。第二步，把提前洗好的菠菜切段，然后把菠菜放进榨汁机里榨汁。最后将榨好的菠菜汁倒入面粉，用勺子搅拌均匀，揉成面团即可。第三步，先把玉米一粒粒剥下来，然后再把猪肉切成小块，最后把猪肉和玉米粒放在一起搅拌均匀，馅料和面团做好了。第四步，将揉好的面团切成小块，用小手搓圆，再用擀面杖将搓好的面团擀成薄片，最后再用模具按压一下，圆圆的饺子皮儿就做好啦。和宝贝一起包饺子，既能锻炼宝贝的动手能力，还能增进亲子关系哦。我们先把水烧开，再把饺子放入锅中。营养美味的双色蔬菜水饺做好啦。如果你家的小宝贝也很挑食，那就快试试我的营养小妙招吧。大家好，我叫刘洪森，今年我5岁半了，我最喜欢搭积木和做小锅哦。我家宝贝特别喜欢吃甜食，中秋节的时候最喜欢吃月饼了，传统月饼通常水果月饼和双薯月饼。先准备好我们所需要的食材：山药、膳食纤维和蛋白质。然后就开始制作月饼了哟。第一步，先洗干净小手。菜去皮切块。第三步，把山药、红薯、紫薯放进蒸锅里蒸熟。第四步，蒸熟后捣碎，加入少量的糖和奶粉，搅拌均匀。好香。首先用手掌帮山药压扁，放入水果馅料，然后用山药帮水果包裹起来，裹一层椰蓉，以便更好的脱模。再用包裹好的月饼放入模具中，模具倒扣在桌面上，轻轻推出月饼就可以了。小朋友们，你们学会了吗？
成长的父母。我叫张不远，今年五岁了。我喜欢吃各种各样的美食，我也爱说爱笑，喜欢探索世界。我还会唱歌背古诗，明月几时有，把酒问青天。又到中秋节了，我们要吃月饼了。跟我们会做月饼吗？啊，我会做月饼啊，那咱们俩一块做月饼吧。行，我们一起来看看红豆的营养价值吧。红豆含有蛋白质、膳食纤维、维生素 B1、维生素 B2、维生素 E、钾元素、镁元素、硒元素、铁元素等，可以为人体补充丰富的营养，增强体质。将红豆洗净后放入电饭锅中蒸熟，使用破壁机打散，或者准备一个碗捣碎。将打好的豆沙放入锅中，加入适量冰糖、食用油，翻炒至粘稠。另取一个碗，放入糯米粉、粘米粉、砂糖、牛奶，搅拌均匀。再加入色拉油，继续搅拌。搅拌好后过筛，包上保鲜膜，表面使用牙签扎孔，上锅蒸20分钟。面皮蒸好后戴上手套揉至均匀。将揉好的面皮搓成长条后切成小块，再将豆沙揉成长条后切成适量的大小。将面皮按压成圆形，将豆沙包进去，揉成一个圆后放入月饼模具中。用手使劲按压月饼模具，美味的冰皮月饼就做好啦。今天我们用糯米和红豆制作的冰皮月饼就完成了。屏幕前的小朋友们也可以和爸爸妈妈选择自己喜欢的材料进行制作。冰皮月饼虽然好吃，但含淀粉较高，小朋友们要适量吃哦。
放入少许的盐，给它腌一会儿，吸出里面多余的水分。第三步，放入两个鸡蛋、面粉、盐、少许的食用油，给它抓匀。鸡蛋除了含有丰
第二步，倒入碗中，加入葱花和玉米，搅拌均匀。第三步，锅中刷油后，把准备好的食材放入锅里整成小饼，煎至两面金黄，熟透即可。太美味了。我们又见面啦。今年五岁了，我平时喜欢的爱好是跳绳、踢足球和下五子棋和下围棋和下飞行棋，我都很喜欢。我喜欢去大海边采摘阳光。我是个蚕蛹宝宝。看风吹稻田，热爱一草一木。我非常喜欢小动物，也喜欢去探险。古诗里说山不见我，我去见山。自由呼吸，一路向阳。我喜欢动手做美味的食物。我是你们的马里奥厨师，今天我给大家分享一道既有营养又简单的美食——菠菜蛋卷。将焯水后的菠菜切成小段，把鸡蛋打入碗中，搅拌均匀，放入适量盐。加入切碎的菠菜，继续搅拌均匀。开火上锅煎，倒入适量油，油热后倒入菠菜鸡蛋液，小火煎至表面凝固。菠菜中含有多种维生素、矿物质、微量元素等等很多营养物质。将菠菜蛋卷轻轻卷起，切成小段放入盘中。这样，美味又可口的菠菜蛋卷出锅啦！菠菜蛋卷，我要开动啦！小朋友们，你们学会了吗？在保证安全的前提下，我们努力自己的事情自己做哟。七巧板幼儿小贴士，给不断成长的父母。宝宝辅食怎么加？您都做对了吗？随着宝宝不断长大，纯母乳喂养已经不能满足宝宝的身体需求了，这个时候就是上辅食的时候了。这也意味着宝宝的人生将迈出一大步。宝宝辅食怎么加？中国营养学会给出了几点建议，宝爸宝妈们快看看，您都做对了吗？ Number one， 宝宝满六个月之后，要在母乳喂养的基础上添加辅食，从含铁量高的泥糊状食物开始，例如肉泥、干泥、强化铁的婴儿骨粉等。 Number two， 添加辅食要从一种到多种，从少量到多量，从泥糊状逐渐过渡到固体食物，逐渐增加食物种类和进食量，最好在宝宝满一岁前把肉蛋水产蔬菜水果等种类添加齐全，合理搭配。 Number three， 保持食物原味，尽量不加或者少加糖、盐和调味品，可以放少量油。 Number four， 宝宝一岁之后就可以尝试让宝宝和大人吃同样的食物了，注意口味一定要清淡哦。爱运动，爱阅读，爱涂鸦，
爱臭美，喜欢小动物，这就是我家宝贝小爱。大家好，我今年四岁啦，我叫小爱。和周围同龄孩子相比，小爱属于个头偏高的宝宝，这主要得益于他对奶制品的热爱。奶酪、牛奶、酸奶是我家的常备三宝。日常生活中，小爱是个有点挑食的宝宝，喜欢吃面条、米饭等主食以及肉类，鸡蛋基本不碰，蔬菜也仅限于爱吃的两三样。四岁宝宝活泼爱动，肉、蛋、奶、蔬菜等各种食物均衡摄入，才能保证生长发育所需。对于不爱吃鸡蛋的小爱，我一般会换个做法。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道小爱从一岁一直吃到现在百吃不厌的奶香薯条的做法。需要的原料有土豆一个、鸡蛋一个、奶酪一片、牛奶适量。土豆削皮切成薄片，上锅蒸熟。辅食机中加入煮熟的土豆、鸡蛋、奶酪和牛奶，搅打成泥，装入裱花袋。好香啊，你闻一闻香不香？烤盘中铺上油纸，将裱花袋中的薯泥挤成长条形或者小朋友感兴趣的数字、字母等形状，放入烤箱，上下火各150度，烘烤20到25分钟。也可以用空气炸锅来制作。薯条是这个年龄段小朋友最喜欢的零食之一，餐厅的炸薯条油脂、脂肪以及盐的含量都比较高，小朋友吃多了容易消化不良，影响生长发育。这款家庭自制奶香薯条富含碳水化合物、蛋白质，丰富的维生素 C 和 B 族维生素以及钙、磷、钾等矿物质，在小朋友食欲不佳时烤上一盘代替主食，一顿干掉一个土豆和一个鸡蛋不在话下。薯条最好吃。对于挑食的宝宝，可以用他喜欢的角色或者动物玩偶做榜样，鼓励他勇于尝试各种新的食物。也可以利用这个阶段小朋友好胜心强、爱争第一的心理，在吃饭时和他比赛看谁吃得快，让吃饭变成一种乐趣。这一期的营养小妙招就分享到这里，希望每一个宝宝都吃饭香香，茁壮成长。我叫王浩宇，今年5岁了。今天我从幼儿园回来后，妈妈给我做了好吃的炒鸡蛋，一会儿我想给他表演手指操，谢谢他。妈妈，我想给你表演个节目。表演什么节目呀？炒鸡蛋手指操。好啊，那你开始表演吧。好。一根手指倒点油，两根手指打个蛋，三根手指撒点盐，四根手指翻一翻，五个手指端起来，谢谢您的炒鸡蛋。哦，我收到你的感谢了，表演得真好。妈妈，我想跟你学做蛋饼。好啊，那我就教你做西红柿鸡蛋饼。好。西红柿是我们餐桌上的常见菜，小朋友们特别喜欢。西红柿的营养价值丰富，还有胡萝卜素、维生素 C 和 B 族维生素，还有番茄红素，具有独特的抗氧化能力。鸡蛋富含优质蛋白质、卵磷脂、维生素和矿物质，对神经系统和身体发育很有好处。下面开始制作蛋饼，锅中刷油，然后将刚才做好的西红柿圈依次放入烤盘，再放入刚才调好的鸡蛋液，等蛋液凝固后再撒上黑芝麻就可以出锅了。真好吃啊。刚才你在做蛋饼的时候，妈妈给你做了一个小礼物，
什么礼物呀？等你吃完了，咱们一起去看看。好。蛋壳贴上贴纸，放在手电筒上，就变成了蛋壳灯。这就是送你的小礼物哦。你看，小小一个鸡蛋，却有很多的用途。最重要的是，它还有丰富的营养。鸡蛋，鸡蛋，好处多。听我来说一说，卵磷脂，健大脑，矿物质，强体格，优质蛋白促发育，维生素的种类多，提升免疫护视力，每天都要吃一颗。小朋友们，记得每天都要吃一颗鸡蛋哟。这是我家的宝贝。大家好，我叫董雨欣，我今天四岁了，我是一只快乐小猪。云溪的爱好很广泛，然后那个爱阅读，发现他的肚子很爱吹泡泡，爱画画，就是不爱好好吃饭。我不想吃蔬菜，我胖。为了均衡营养，补充成长所需的蛋白质和维生素，我们经常给孩子做超级简单但能搭配黄瓜、西红柿、胡萝卜、青菜等多种蔬菜的饼。今天我们要做的是西葫芦饼。西葫芦它成丝，它变成丝啦。加入鸡蛋、面粉，加一点点水。再看看，嗯，好。这是我们今天的小面包，搅拌均匀成糊状，平底锅烧热，倒入少量食用油，倒入面糊并摊平，小火煎至两面金黄色，出锅。开饭了！我是妈妈的小帮手。我想吃一整个。好的。给我个两个。宝贝超爱吃。太好了！好了，今天的营养小妙招就分享到这里啦。希望每个宝宝都能养成良好的饮食习惯，茁壮成长。